养了8、9天的小鸟，一夜之间全变黑了。这是昨天晚上偷偷出去挖过煤吗？怎么黑成这个样子了呀？身上像是被抹了一层国灰一样，黑黢黢的。这个也是，而且我发现它们都是屁股发黑。这一只的话，昨天还好，今天看起来好像是被传染了，也在开始发黑了。现在身上唯一干净的就是这个小的了，其他的哥几个看起来就好脏一样，好想给他们洗一洗。看着3个大的，不然就黑成这样了。好了，给他们称一下，昨天是20.8，看看今天嘞，长了4颗哟。咱们再来单独给这个小的称一下，刚出壳那会儿是1.6，看看这3、4天了，它长了多少呀？2.4，不会吧？动了一下，又变成2.6了，那就应该是2.6了，没错了。现在天气也是比较冷，就不把它们全拿出来了，一只一只从保温箱里拿出来喂吧。一口气喂4只的话，还是要好些时间的。发现没有，这2只大的睁眼睛了哟，前面那只也睁眼睛了，这个也睁了。这个躺着睡的，今天好像有进步哟，刚刚发现它都没有躺了，眼睛也是稍微睁开了一些。最小的这个就和前面那几个差的稍微有些远了，好像晚出来5、6天吧。吃饱以后就安静了，全都在埋头苦睡。躺着睡的那个今天也已经翻起来了，看来应该没什么问题了啊。话音刚落，他又躺着了，这姿势跟个老大爷一样。为了他的身心健康着想，又把他给翻过来了。他好像不是很抗拒哦，是个听劝的孩子。好了，关门，让他们好好休息。保温的话，我开的是36到37啊。最近也是有好些人问我，这种刚出壳的怎么给他们保温？大家一定要把温度做好哟，温度低了，小鸟会积食的。看到这儿还没划走，是不是在等他？他这个脸蛋是越来越红了哟。不过这2天进入反生期了，他开始有点怕人了。我发现牡丹小时候都有这个阶段，过了这段时间就好了。